间有引力相互作用，你能不能用一个公式精确预测它们在未来任意时刻的位置？牛顿解决了量体问题，两个天体的运动可以用一个简洁的公式完美描述，但三体问题至今没有通用的解析解。庞加莱在研究这个问题的过程中，发现了动力系统中的一些极其深刻的性质，其中之一就是回归定理。他考虑的是这样一类系统，一个封闭的有限的系统，系统中的粒子遵循确定的运动规律，用数学语言说就是宝体积的动力系统，而且系统的总能量是守恒的。宝体积是什么意思？想象一滴墨水滴进一杯水里，墨水会扩散，形状会变，但墨水的总体积不变。庞加莱考虑的系统也是这样，系统在相空间中的演化不会改变它占据的体积，只是形状会不断变化扭曲。这个性质叫做刘维尔定理，是哈密顿力学的基本结论。在这种条件下，庞加莱证明了系统几乎必然会回到任意接近初始状态的状态，不是可能，不是有一定概率，而是几乎必然。在数学中，这意味着不回来的情况的概率为零。证明的核心思想其实很简单，虽然细节需要严格的测度论。想象系统的状态在相空间中是一个点，这个点随时间运动，画出一条轨迹。因为系统是封闭的，能量守恒，这个点只能在相空间的一个有限区域里运动，因为运动是宝体积的。刘维尔定理，这个点占据的体积不会萎缩，一个永远运动的不会萎缩的区域被困在有限空间里，它唯一的选择就是反复经过它走过的地方。就像你在一个有限大小的房间里永远走路，你的脚印不会消失，而房间就那么大，你最终一定会踩到自己之前走过的地方附近。这就是庞加莱回归的本质，用大白话说就是把一堆粒子关在一个盒子里，让它们按照物理定律自由运动。不管它们怎么运动，只要你等得够久，它们一定会回到几乎跟开始一模一样的排列方式。所有粒子回到几乎同样的位置，以几乎同样的速度运动，这就叫庞加莱回归。几乎这个词很重要，庞加莱证明的不是系统会精确地回到初始状态，而是会回到任意接近初始状态的状态。你可以规定精度，比如说每个粒子的位置偏差不超过1纳米，速度偏差不超过每秒1纳米。然后庞加莱告诉你，即使精度要求这么高，系统也一定会回来，只是精度要求越高，需要等的时间越长，但不管你要求多高的精度，需要等的时间都是有限的，这是关键。不是也许要等无限久，而是一定存在一个有限的等待时间。第2章，一个简单的例子。庞加莱回归定理的数学证明涉及测度论和拓扑学，不太适合深夜聊，但它的核心思想其实可以用一个很简单的例子来理解。想象一个正方形的台球桌，没有摩擦力，没有能量损失，你在上面放一颗球，给它一个初始速度，让它弹来弹去，球每次碰到桌边会完美反弹，速度不变，永远不停下来。现在问一个问题，这颗球最终会不会回到它出发的位置和出发时的速度？答案是几乎肯定会。只要球的运动轨迹不是某种特殊的周期轨道，比如恰好在2面墙之间来回弹，它迟早会经过任意接近起点的位置，以任意接近初始速度的方向运动。原因其实很朴素，台球桌的面积是有限的，球的速度是恒定的，所以球的状态、位置、加速度方向只能在一个有限的空间里变化，它永远不会停下来，而它能去的地方是有限的。那么在无限长的时间里，它必然会反复接近它走过的每一个状态，包括初始状态。就像你在一个房间里蒙着眼睛走路，只要你永远不停下来，你迟早会走回起点附近。这个直觉推广到更高维度，就是庞加莱回归定理的本质，不是一颗台球，而是无数个粒子；不是2维的桌面，而是一个极高维度的相空间。每个粒子的位置和速度各占3个维度 ，n 个粒子就是 6n 维。整个系统的状态是这个 6n 维空间中的一个点，而系统的演化就是这个点在 6n 维空间中的运动轨迹。只要这个空间的体积是有限的，也就是系统是封闭的，能量有限，庞加莱就证明了这个轨迹几乎肯定会回到任意接近起点的地方。相空间这个概念值得稍微多说2句，因为它是理解庞加莱回归的关键。一个粒子在3维空间中运动，
它的状态可以用6个数字来描述，3个位置坐标 x、y、z 和3个速度分量 v、x、v、v、z， 2个粒子就需要12个数字。一杯水里10的25次方个分子就需要6乘以10的25次方个数字，这些数字构成一个极高维的空间，每一组数字对应这个空间中的一个点。系统从某个初始状态开始演化，就像这个高维空间中的一个点在走一条路。庞加莱证明的是，这条路最终会走回起点附近。你可能会问，日常生活中有庞加莱回归的例子吗？严格意义上没有，因为现实中的系统几乎没有完美封闭的，但有一些现象可以帮你建立直觉，比如钟摆。一个理想的无摩擦钟摆会永远摆下去，而且它的运动是周期性的，每次回到完全相同的位置和速度，这是最简单的庞加莱回归，一个周期就回来了。再比如地球绕太阳的公转，每过大约 365.25 天，地球回到轨道上几乎相同的位置，这也是一种回归。但当你把2个以上的周期叠加在一起的时候，事情就变得复杂了。比如地球绕太阳转的同时，地球自转，月球绕地球转，地球的自转轴还在缓慢进动，这些周期互相叠加，如果它们的比值是无理数，大部分情况下是，那么系统不会精确地回到同一个状态，但会无限接近地回来。这就是准周期运动庞加莱回归的一种特殊情况。日常生活中一个更贴切的类比是洗牌，一副52张的扑克牌有大约8乘以10的67次方种排列方式。如果你每秒洗一次牌，要洗到跟某个特定排列完全一样，平均需要大约8乘以10的67次方秒，远超宇宙的年龄。但如果你有无限的时间，你一定会洗到。庞加莱回归就是一个宇宙级别的洗牌，把宇宙中所有粒子的位置和速度当作一副牌。物理定律就是洗牌规则，只要你洗够久，任何排列方式都会出现，包括初始的那一种。第3章，需要等多久？好，定理是对的，系统一定会回来，但需要等多久？答案是你完全无法想象的久。让我们从最简单的情况开始。假设你有一个盒子，里面只有2个气体分子，盒子分成左右2半，一开始2个分子都在左半边，它们随机运动，有时候都在左边，有时候一个左一个右，有时候都在右边，回到2个都在左边，这个状态需要多久？平均大约需要4次碰撞，很快。10个分子呢，大约需要1000次碰撞，还行。100个分子呢，大约需要10的30次方次碰撞。10的30次方是1后面跟30个0。假设每次碰撞需要1纳秒，10亿分之1秒，那就是10的21次方秒，大约是3000亿年。宇宙的年龄才138亿年。100个分子的回归时间已经超过了宇宙年龄的20多倍。而100个分子是什么概念？你的一根头发丝里的原子数量大约是100个分子的10万亿倍。再往上就开始失控了。1000个分子回归时间大约是10的300次方年，1万个分子大约是10的3000次方年。这些数字已经没有任何直观含义了，人类语言中没有词汇能描述它们，